好哇！这两天新切的瘦肉要不要肥的？来一点吧，瘦的肥的都有啊。要瘦一点，瘦一点的，来点肥的吧，好吃的，让你那个兄弟吃，好吧？别，我们一会儿在海底捞。哎，行好，来，刚出锅的啊，有肥有瘦啊，再来点板茶，看我们家的茶，小螺纹茶啊，嘿，来一个，来点螺纹茶，来点吧，来点小肚子啊，哇，很香呀，看一下，满嘴飘香，顺嘴溜溜，辣椒，这果非常香啊，咱们还转个圈啊。